你知道从澳大利亚拉一船煤炭回国一趟能挣多少钱吗？这个视频我还是用第一人称加第一视角为大家讲述。现在我轮正在澳大利亚纽卡斯尔港装载煤炭，这一船9万吨，按咱们国内港口的效率呢，这一船18个小时就能够满仓起航。可是到了澳洲这儿，没1个星期根本下不来，这儿的人呢是真的太懒了。早上8点掐着点来，下午5点准时下班，中午带薪茶歇半个小时雷打不动，周末直接闭港，晚上呢连个人影都没有，到点直接撂挑子，多1分1秒都不加班，不如咱们中国人勤劳。哎，这一点真的是没法比。纽卡斯尔港呢，煤源足，煤质好，设备先进，偏偏被这慢悠悠的工人呢拖了后腿。咱这一船9万吨 Q5500优质动力煤，目的地中国广州港，按行业规矩0.5%的损耗。目前广州港该规格煤炭的批发价813元每吨，这一趟总销售额大约就是7280万。我的个乖乖，是不是看着很眼馋？别着急羡慕，赚钱的背后呢，全是实打实的成本，咱们就一点点扒开了算清楚。先看采购成本，截止2025年12月13日，纽卡斯尔港 Q5500动力煤 FOB 离岸价78美元一吨，9万吨合计大概就是5054万。再看贸易成本，澳洲煤零关税，13%的增值税加报关检疫等杂项，合计呢差不多就是767万。这里呢温馨提示啊，高硫高灰的煤直接进不了关。再看海运成本，从纽卡斯尔到广州港全程航行25天，咱船每天烧35吨低硫重油，当前低硫重油的油价每吨是3080元，单这一趟的燃油费就得269.5万。说到这里呢，突然想起来有人问，水手在船上是不是装货的？你们看看，装货期间呢，这位水手兄弟在甲板上值班，随手呢就掏出手机刷了起来。装货是港口工人的事儿，是港口的机械装货。你们看，就是这个传送带，从那遥远的地方把煤炭呢传送到我们船上。这个机器1个小时呢就能装货1万吨，跟我们水手呢是没有关系的，水手只负责甲板值班。我问他过年不回家多无聊啊，在船上咋过呀？他说船上确实没啥消遣，闲下来就靠手机追剧听歌解闷。我跟他说追剧听歌的会员我都是在闲鱼上淘的，1块钱就能搞定，性价比超高，跑船在外就得省着来。我一直都是靠闲鱼，真的特别划算。人类对闲鱼的开发不足1%，上面还有低价电影票，我也给家里老婆淘了几张，花不了多少钱，还能哄她开心。下单之前我先推荐闲鱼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说实话，闲鱼上的好东西还多着呢，咱们出门在外想省钱，闭眼充都不亏。这兄弟一听眼睛都亮了，转过脸来笑着说，家里又添了2胎，不仅得多赚点，还得多省点。听到这些真的太动容了，这就是咱们中国海员的责任与担当，必须给咱们远洋兄弟点个赞。咱们接着算账啊，22名船员来回45天的工资加上出海补贴合计呢138万，水手起舱费2.8万，船舶45天的折旧费大概是52万，这几项固定支出呢叠加起来呢大概是192.8万，再叠加之前的燃油费，海运总成本就是462.3万。还有靠港杂项，纽卡斯尔港装货费和广州港的卸货费，再加上引航费、拖轮费和船员食材、饮水，合计呢差不多就是370.16万。那么跑这一趟的纯利润就是600多万，我的个乖乖，这一趟我一辈子都挣不来呀！有钱的老板啊，可以考虑入手一艘这样的散货船，但风险是一点不小。行情差的时候呢，遇上国内煤价倒挂，跑一趟亏个几十个那是常事儿。远洋运煤赚的就是行情钱和精准把控。那说到这里呢，我个人觉得2026年的国内煤炭上半年呢稳中小跌，下半年供暖季呢峰值可能达到900元每吨，刚需拉升加产区检修，涨价估计是板上钉钉。高卡低硫优质煤会越来越抢手，劣质煤彻底没市场，环保管控只会更加严格。最后给煤炭商家和取暖住户几句个人建议，商家呢优先图恩 Q5500高卡低硫煤，不愁销路，溢价高，9月前提前囤货，锁定低价，吃供暖红利，紧盯零关税进口政策，降本才是王道。住户呢9到10月趁低价适量囤煤，避开11月的供暖季涨价潮，认准低硫煤，别贪便宜买劣质散煤，费钱还伤身体。这趟9万吨澳洲煤炭的真实账本，今儿个就给大家算透了。哦，对了，给我私信留言找船的、找货的，在评论区里边你们敞开了聊。想了解更多贸易商品信息的，评论区告诉我。